到还不想停，我爱骑着脚踏载着你。沉入了大海里，我笑着看着你，片段的回忆抓着我的心。缘分还是定，像悲剧的电影，不是会至少没有了曾经，这是我的决定，决定把我们变成美好的记忆。你付出爱我的时候，拥抱你的人是我，人家是我的无畏走，我不会放开你的手，原谅我还是不成熟，都把话留在我心中，再爱你才会让你走，只怪我想的太多。Thank you， 很开心呢。我们怎么了？破亿了！我今天已经嗨了一整天，你知道吗？我们下一首，我们大家去听一下，我们冲一下。我很快乐，跟首歌好不好 ？I think there's a great song。你知道，我只是比较觉得比较可惜，因为当时发行那张专辑的时候就碰到疫情了 ，so I feel like 那时候很多东西都被限制。然后 ，Yeah，but。I love those two songs. 但如果你们真心喜欢就可以去听，我也不是在这边说哦，你们去听去听。But yeah. 来喽，来喽。怎么能轻易说要结束？怎么会让你抱着我哭？在努力的我们却又用力给出Thank you, thank you. 这首歌也破亿了 ，OK。对啊，所以我最近有没有 还不错吧？我竟然学了怎么的吉他 ，OK。好，再一首，再一首。唱这首，唱这首，啊！我说着我很快乐，我无所谓。你最懂我的为你付出，我不会。只要你过得好，我不一定需要拥有。你说要自由，我没理由。说真的，我很快乐，为你留。
学这个，它就是有点压一点，它就变成。It's fun. Oh yeah, guitar is so much fun. Learn it. Okay? It's great. 我看会唱什么歌哈。难不难记是对